OK， 那个上礼拜好像有人没有来哈、哦。我反正第一章的部分哈、哦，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 introduction。那那个 PowerPoint PDF 档已经放在网大上面哈、哦，自己回去参考一下。我记得就是我们上礼拜讲到几个重要的概念哈、哦，就是啊、哦，包括我们再重讲一遍好了，包括考试啊哈、哦，考试我们会分两个就是重点就是期中考跟期末考，那考试就有笔试的部分跟上机的部分啊。那笔试的部分就是考一些观念题，那、啊、跟技概有点相似啊。然后上机的部分就操作 Excel。所以上礼拜有提到一些观念的概念，包括统计的分类啊，就是分成两大类型嘛啊，叙述统计跟所谓的推论统计这两块。那这两块我们都会 touch 到，当然就是比较 elementary 基本的东西。那然后我们有谈到所谓的变数，对不对啊？变数的分类啊，等等啊，这些东西。那变数的有所谓的量、属量跟属性的资料嘛，啊，那是这个两大分类。那另外还有再分成四种类型的啊，就包括所谓的是所谓的名目尺度啦，啊，或者所谓的区间呐，啊，或者这些等等。这个回去自己看一下第一章的部分哈、啊，因为那个都比较属于观念的，所以回去看一下哈、啊，然后稍微记一下，这个是最基本。那我们接下来今天这礼拜上第二章的部分开始就谈到啊，先谈到所谓的频率哈、啊、，frequency。那这个 frequency 的概念会跟以后的几率有点类似哈。啊那我想这个都很简单的东西啦，所以大家稍微注意一下。但是我们待会儿会有一些例题是需要用 Excel 来操作的啊。好，那频率大家概念都知道嘛哈 ，frequency。那所以我们这个 chapter 里面的主要的内容，就是包括我们怎么样去把一组资料拿过来之后呢，然后你把它的这个频率分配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然后呢，包括利用不同的图形啊，不同的图形，然后这些图形它代表的意义是什么啊？大概我们会谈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先来看看怎么样去所谓的组织我们的资料，就把这个资料呢，你拿来之后，你怎么去做一些安排？我们说过，统计的最基本定义就是什么？你要去收集资料，完了之后呢，就要去 organize， 然后去分，去把它组织起来，然后去分析它。那像这个资料呢？这个当然是50大富豪嘛，对不对？那50大富豪当然就是代表有50组资料啊、哦。那当然这是从可能从那个什么，从哪边来的？应该什么《富比士》杂志，对不对？有没有常会有看到新闻，每年都在公布什么？《富比士》杂志都会公布全球最有钱的啊、哦，对不对？然后呢，我们就会特别注意一下台湾大概有哪几个人会上榜，对不对？那当然。台湾可能我不晓得50大有没有了啊，不过好像百大富豪里面可能台湾有时候通常会进去一两个，对不对？好像最近的公布的讯息是谁啊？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新闻？谁入榜？台湾谁最有钱？你们都没看这个新闻的？还是大家都不 care 钱？反正这个好像离我们很远啊。女孩子要注意一点，这个以后嫁入豪门也不错。好啦 ，Anyway， 这个年纪，这个当然是他的原始，他的年龄了哈、哦。那这些年龄，你看他就是对你来说，反正这个就是一些数据而已嘛，哈，一些数字而已。不过当然它是什么？当然它是一个量化的啊，因为年纪嘛。那这个是一个整数的啊，整数的分就离散式的数据。那这里面当然有大有小哈，有大有小。那你怎么样从这样子的资料里面去整理出来一个它的一个概念哈？所以这个大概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谈的这个所谓的频率的这一块哈。那我们在做这些所谓的频率的这些把这些资料来做频率的分布的时候呢，我们大概分成两类型哈，同样都又是变成两个类型。那这些类型我们会把它做成一个叫做频率分配、啊、叫做 frequency distribution。 那这个分类有两个类型、啊、一个种叫做类别的、啊、类别的，一个叫群组的。那类别的概念呢，就是有点像是我们之前说过那个名目尺度的数据、啊、
那它就是一个类别一个类别的，我们待会儿就会看一些例子，好，不用紧张，哎，这个我们都会有例子搭配这些定义的说明，所以这个非常非常容易懂。这个叫类别的，那群组呢，就是它是量数量的，是量化的资料，但是它会把它做一个群分群的概念，分成一群一群的资料来看，叫 group。 那所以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两个类型的频率，怎么样去去呈现了，不过当然频率当然在往下讲之前，频率大概可能我想先 make sure 一下大家都知道，频率的概念是什么。频率的概念之前有没有学，应该都学过了，大概是什么意思知道吗？来闭眼个名，林微鱼，来，频率之前的课有没有哪边有提过频率？海波，海波里面的频率代表什么意思？上学期才刚学的，对不对？是啊，海波好像分数都很高。对啊，所以你应该知道频率什么意思啊。好麻烦的定义啊，周期的导数。那好，周期是什么？你记得是周期的导数，但是它原始的定义你不知道。它发生的次数，对不对？所以频率很简单，就是发生的次数嘛，就这样子而已啊。那当然，你如果要嵌进一段时间也 OK 啊，就是说这个比较严谨的是，我们如果在做一些现象的讨论的时候，有时候是一段时间。某一个现象发生的次数，所以频率概念就是简单，就是次数，就这么简单，所以待会我们在看这些频率的时候，其实就是在算这些次数而已，就这么简单，所以就是在 counting， 就是在算数，算数。那算数是你们什么时候学的？国小嘛，国小不是学算数吗？怎么算这个一二三四，算几次嘛？就这么简单的东西，所以不是很难，但是它就 分成类别跟群组这两块，那我们接下来看就是。类别跟群组怎么去 做一个差别。那当然我刚刚说过频率它基本上就是次数的概念，所以像我们如果以刚才那个什么五十大富豪的年纪来看的话，那他先把它分成一个分成一个类型一个类型，那这个类型是按照什么，按照他的年纪的这个区间，年纪的区间来做一个分类的话，然后他从27到35岁，36到44岁等等，就是他分成这么多群。那接下来他去算他这个27到35这个区间里面 大概有几个，那个 data 数据里面出现几次，出现几次27到35的这个数据，就这样。所以他把它所谓的我们课本这边当然很简单，就类似像小学生一样，就把它做一个画记，就把它维基配了，画一下。画一下，我就代表知道什么，这边出现一次，对不对？你们想想，你们回想你们国小的时候，你们在算数是不是要老师有没有教你们要画一撇一撇一撇这样？有了哈，所以好一次啊，那一次就代表什么？它出现一次啊，出现一次就代表它的频率就是一样，就这么简单了，好，那36到44岁它撇三撇，那撇三撇怎么来的？当然你要去看，就是变成是如果你用手动的话，你就要去看那个 data 去 search， 就是用你的眼跟脑去协调去找出36到44这个区间里面它总共出现几次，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它撇三撇就代表它出现三次。那不过当然这是什么，这是手动嘛，手动，那手动你就要靠你的眼睛啊，万一你的眼睛不好，万一 miss 掉什么东西，就像小学生最常犯错的就是什么，不晓得你们有没有犯过这种错，像我小朋友常小学成绩回来一看，奇怪，明明就差一个啊，原来粗心啊，最后大家的借口就是因为粗心所以少画了一撇，或粗心少算了一个，对不对？所以你就不要粗心，这边你在画记这些东西的时候了，那像这个就是画四条再画一横，就代表他就用五五这样的概念去做了，每五个就是做一个完整的一个画记。所以这个当然我们不会叫你们用这么小学生的方式去做，尤其当如果你的资料量很大的话，
当你的资料量很大的话，我今天刚才是50笔资料，对不对？50笔资料如果现在让你们去画，你搞不好也要花个，如果快一点，搞不好也要花个两三分钟嘛，对不对？甚至搞不好要花个五分钟以上。那我今天如果给你1000笔资料，你如果用手动去画，你不知道我该不该细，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当然你想看，如果当然，如果想想看，我们以前技概学的东西，你能不能用电脑程式写一个程式去 counting 去做计算，可不可以？顺便回顾一下技概的啊，可不可以用技概的方式写一个电脑程式去做这件事情？啊，这样可以吗？你是问号还是可以啊？那怎么做？你的 pseudo code 是什么？啊，还记得什么叫 pseudo code 吗？你需要用回圈，需要用回圈，然后回圈里面要怎么样？要加什么东西去决定这个东西？用 if 去判断嘛，对不对？好，那如果一年级的话，就不一定要用 if 了哈，你还可以用什么？啊，可以用 switch， 对不对？啊，所以这个其实就可以用电脑程式去写它，对不对？那用电脑程式，你跑回圈，你今天如果有1000笔资料、10000笔资料，它搞不好也是一样啊，几秒，不到一秒就做完了，对不对？但你用人去做，你要做半天了啊。所以 anyway， 这个东西就是可以搭配，可以用电脑程式去做这件事情啊。好，讲到这个啊，顺便跟你们提一下，我不晓得你们技概修怎么样了哈，我有点忘记了。不过，你知道我们系其实还蛮跨领域的哈。明天吧，明天你们有一个学长103级，你们现在几级啊？107是吧？有一个103级的学长，所以根本没有 overlap， 有没有？没有了哈。你几级啊？啊？你是107啊？对啊，你们就是107嘛哈。你是106，那所以103应该有 overlap、有一个学长叫李思睿，有没有印象？神雕侠侣有没有印象？没有印象、anyway， 就反 anyway， 他们班是班队了、就是有一个男生，他成绩也不错，全班大概都是拿书香奖。那他我们一直以为他毕业后会出国了，结果后来他前阵子写一封信给我，叫我帮他写推荐信。他现在在读哪边知道？他在台湾清大读资讯科学研究所。哎，那我说，奇怪，你怎么会去读资科所？他说他后来对资讯还蛮有兴趣的，所以呢，他就他后来就自己去进修一些资工方面的课程了啊。那当然，他也特别提到说，他那时候上技概所学的一些概念，他觉得还有印象，还记得还蛮清楚的，所以他后来就也有自己去修一些课。他后来参加全国的那个好像资工领域的这个检定，能力检定啊，结果他还拿到全国第三名啊，吓一跳。所以他后来就考到清大资科所去了啊。那 anyway， 我只是说，其实像他，那因为他其实我后来去翻他的技概成绩，他也是非常就是。那时候因为我们是用百分比，那时候百分比大概还是都是90几分的，就是他不管是上机也好，或者是考试成绩都是还蛮不错的啊。所以 anyway， 只是说告诉你们说，其实我们系上有很多课程啊，虽然你看起来好像跟也许不那么直接相关，但是其实你如果对某一方面有兴趣，你都可以从这方面再去发展啊。好 anyway， 那这个东西就是他你可以用电脑程式去写它。那待会我们会用什么？我们当然不会，我们这门课不教你写程式的哈，我们这门课是教你用软体，所以待会我们可以用 Excel 去做这件事情哈，也是其实还是蛮快的。好，所以我们刚刚说过有分成两类，对不对？两类的频率分布，那第一个类型叫做 category 啊，那 category 就有点像我们之前上课说的那个名目尺度的概念，它是一个类别。那类别的话，就是说它是一个什么属性的资料啊？有没有像什么叫属性的资料？什么叫属量的资料？没有印象吗？属性是什么？属性就是你就是类似用文字档的方式去描述它的一个数据嘛。然后，如果以电脑程式来说，它就是 character 啊。
好，所以属性的资料就是类别的啊，类似类别的资料。那类别的频率是怎么弄呢？就是类似，假设它的数据今天是这样子的概念啊。那这个是什么？这是一个血型啊，血型，就是它有个什么新兵要接受血型检测啊。However， 不一定啊，新兵为什么新兵才要做呢？你们血型大概什么时候就知道了？啊，国小、国中。你不会等一下当兵的时候才知道吧？哈，反正 anyway， 这个血型的资料告诉你，这就有25笔资料，那他就告诉你啊，有 A 有 B 有 AB 有 O 啊，类似这样子的血型。那这些血型，当然血型的分类不外乎大概 AABO 嘛，啊，再加 AB， 所以不过就四个 category 啊，所以血型是一个 category 的概念，对不对？它不是量化的资料嘛，对不对？这很应该很容易懂吧？那这些是属于 category 的资料，但是它有25笔，那你就要去看看这四个 category 它的这个发生的频率是多少，哦，就是它的次数是多少，哦，所以 A 有几、哦，A 在这个 data 里面发生几次， B 在这边发生几次， O 发生几次， AB 发生几次，就这样的概念，就这么简单。这个就是什么？这就是类别的资料，哦，那类别资料我们可以把 它的频率把它分，把它找出来之后，就可以把它变成是一个类别的频率分配啊，就是这么简单。那当然，它的做法，这个做法参考而已了哈，啊。这个就是这个因为是用手动的了哈，啊，待会儿再教你们用 Excel 去算。那它可以做成一个表了哈，啊，做成一个表的概念去做它。所以像是 A B O A B， 大概就这四类嘛，对不对？这个就是它的一个 discrete 啊。对，也不是说不是 discrete， 就是它是一个名目尺度的这个 data 啊。那你把它的这个类型把它写出来啊，四个类型。那接下来再去画记，画记就是刚说的，你就是一笔一笔资料去找啊 ，go through 过它，然后来去算出它的这个什么发生的次数。那发生的次数对我们来说，其实在这边有一个另外一个名词，就叫做绝对频率啊，绝对频率。它虽然是频率了啊，但是我们待会会对应一个叫百分频率啊。百分频率，百分频率的概念就是把它做成百分比的概念啊，也可以把它叫做相对频率啊。那这个化计完之后，去找出它的绝对频率之后，再可以算出它的这个百分频率啊。那这样的话，就完成了一张这个所谓的类别频率的分配表，就这么简单。那当然这边说明很简单了哈，就是你把找到的数字除以它的总数嘛，对不对？那就变成是一个百分比，这个地方都很简单，所以我们就很快的跳过。所以最后我们就把它整理成一个这样子的表格 ，Alright， 所以他当然用化计的方式去找了哈，然后找出它的次数啊，五七九四，所以 total 是25，然后呢再去做它的百分频率啊，那百分频率就是把它的绝对频率的个数除以它的总数啊，那就变成是它的百分频率。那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去看它的这个分配表，那你就可以看出来大概这几种类型的血型哪一个比较多。就这个样本啊，这就25个人的样本，哪一个比较多？谁比较多 ？O 比较多啊，你可以看一的绝对频率或百分频率都呈现同样的一个现象嘛，对不对？那，啊，哪一个最少 ？AB 嘛，对不对？这个合不合乎？合不合乎我们日常生活你们自己的想法，这种，因为我们说过，我们统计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一个是叫 population， 对不对？叫母体，一个叫 sample， 上礼拜有讲过嘛，啊，那这个 population 当然，如果我们今天以血型来说，那你的 population 应该是要看什么？全世界啊，对不对？全世界的人口多少？全世界人口现在多少人了？哇，这样70几亿哦，这么多啊！哦，好了，就算70几亿，你有办法全部把它的全部的这些数据都把它抓进来去做统计吗？不可能嘛！所以我们就要取样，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取一个 sample。那这个 sample 当然因为人很少了哈，才25。那而且这个是限定是新兵了哈，所以它的已经锁定某定频率，但是。这个 sample 里面所呈现出来的这个分配，跟我真实世界的 population 的母体里面的分配，可能有点
有些许的类似嘛，对不对？有些许的类似，也许这里面告诉我们的数据就呈现说，哎，搞不好这个全世界的人口里面 O 型是真的最多，那 AB 型的可能真的最少。不信，我们现在就我们这个 sample 啊，我们这个教室里面 sample 多少人？二四六八，反正大概就是三十个人啊。O 型的举手。有没有人要帮忙算一下？班带，大三有没有班带？哎，志扬帮忙算一下。啊，不是 O 型就不合群了。算好没？多少？十七个。好，十七记着哈。A 型的呢？来，再算一下。十七九 ，B 型的，几个？五啊、哦？不会吧？我要看起来就不止五个。九，没错，一样哎哈，差不多。A 型、B 型、O 型、AB 呢？一，好 ，OK。那所以这个样本。这个样本跟我们 real life， 当然我们这个样本也很小了哈，我们这个样本大概三十，也许最多三十，说三十出头个，大概差不多也呈现同样的趋势。O 型的人好像看起来是最多的嘛，哦、然后 A 型、B 型相对就是少一点，那 AB 当然就更少了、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类别的频率分配啊、哦，类别的频率分配，那这样就可以告诉你，哦，这个血型的分配大概是呈现一个什么样的趋势啊、哦？这就是叫频率分配的概念。哦，这样很清楚啦，这个其实很简单啦，对你们来说 piece of cake 啊、哦，只是说让你们知道。好，那接下来一个比较更复杂一点，就是如果你的资料今天不是类别的资料，就像刚才的血型 AB 啊、哦，那或者是说假设像刚才如果像类别的资料，还可以像是什么人的姓名啊、哦，姓王的啦，姓陈的啦，姓什么的，对不对？那华人社会里面好像姓。什么姓是最多最大宗的？然后是陈还是王还是什么嘛？对不对？反正可以类似做这种统计，这种 last name 的概念，它基本上也是一个类别的资料啊，也是类别资料。那我们现在不看完类别资料，我们接下来看叫群组的哈、啊。我们说第二种类型的分配叫群组的。那群组的话，基本上它的讨论的数据就是一个数量的。啊，就是一个量化的资料啊，不是值化的值性的资料啊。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必须把数据来做分群啊，做 grouping 啊，做分群啊，因为你的数据可能会，你的数据可能会很大啊，它的范围可能会很大。那很大的情况之下，你如果要假设今天它的范围是从，假设随便讲啊，从零到一百，那你要把零到一百每一个整数啊，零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到一百，每一个整数都当成一个群组的话，那你就太多了啊，那就看起来太怎么讲，太 detail 太详细了啊，太详细了。那我们通常在做统计的时候，我们是希望把它做一个什么，做一个 summarize， 做一个精简的整理嘛啊，那你要去做一个精简的处理的过程中，你就必须要去组织你的资料。当你要组织你的资料的时候，你就不需要把它做得这么详细了哈，所以我们就必须把它做分群的概念啊。好，所以当你的数据是一个量化的资料，它的范围很大，你就把它分群啊。那分几群好呢 ？Depend on 你今天的目的了哈。那一般待会我们会看到有一些它的概念哈，可能一般就建议是五到二十群啊，五到二十群才是最多。那分群的过程中间，你就会有一些这些。就像我们这边有一个简单的概念，它会把它分群啊，分成这个所谓的100到104，这个就是一群啊。那这个分群它就是有它的所谓的上界跟下界嘛，对不对？你要分群总是要一个界限嘛，那有所谓的上界，所以这边会有一个概念叫主界的概念啊，一个主的界限啊。那主界的概念就是代表 upper 跟 lower 的所谓的 class limit 啊，它一个组它把它叫 class 啊，那看它怎么翻了 class 当然有人不翻的那个中文不太一样啊，但是它英文反正就叫 class。那这个上主界它有一个 upper， 有一个 lower， 一个上主界下主界就是代表它的什么
它的范围啊，它的范围。那这个范围的过程中间，我们上礼拜其实有提到，因为假设今天如果你今天是整数嘛，啊，如果是 discrete 的是整数，那这个整数当然它的精度是到理论上是到什么？到个位数嘛，对不对？到个位数。那我们今天为了要让它能够连续下来，所以我们会把它，我们上次不是说有一个边界啊，上礼拜的讲义里面有提到，当你今天是整数的时候，那你可能要给它一个范围，一个边界。就像假设你今天量出来的某个人啊，假设量个长度是十公分，那十公分当然很准，你说我就是十公分，但是它可能也许是一个范围是落在什么9.5公分到多少10.5公分中间，我们就给它一个误差的范围了啊，给它一个 range 一个误差范围，所以它是可能是9.5到10.5中间。那所以在这边的群组也是一样啊，它会给它一个所谓的边际啊，一个 boundary， 就给它一个量测的 boundary。啊，叫 class boundary， 那这 class boundary 在这边来说的话，就会去连接这些不同的群组。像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组界，它是100到104，但是下一个组界呢，下一组呢，它不会从104接的开始啊，啊，下一组它是从105开始啊，所以是从105到109。那104跟105中间是不是就有一个 gap 啊？就有一个 gap， 那所以。当然这个组界是因为你的精度今天如果只是到整数，当然这个这样子分界是正常，但是你为了要把这个不同的这个组啊，这个 class 要能够连接起来，所以你再把它的下组界再去扣 0.5， 就是把它的下一个精度了啊，就是今天到个位数，那下一个精度就是到小数点下一位啊，小数点下一位就把它再减 0.5， 那这边再加 0.5， 所以它的组边际啊，它的 boundary就类似在框这个组的 boundary， 虽然它的数据是在100到104中间啊，数据是在100到104中间，但是我们为了要让它的这个组是连续的，所以我们会再把它做一个组边际的概念啊，这个可能是大家以前比较没听过的啊，组边际。那这时候呢，100扣 0.5 就是多少？99.5， 104加 0.5 叫 104.5， 对不对？好，那接下来这个组105到109，所以它接下来这边就会从105扣 0.5 就变成 104.5， 所以这时候 104.5 跟 104.5 有没有接在一起？这个就接在一起了啊，所以它的 class boundary 的概念就是为了要让这个 class 能够 continuous 连接在一起，所以它必须要把它原来的精度再往后或是往下再推一个精度去啊，去扣 0.5， 然后让它连接在一起。所以下次如果你有一组资料，如果是100点啊，随便了啊，假设100点到104.5，那你接下来这个组编辑就要怎么样？就要在下一位啊，就是变成是100，刚刚说100.5的话，再往下扣一位，就是104.5，100点45啦，啊，懂不懂？所以。这边是100精度到个位数嘛，所以往这边往下一个位数再扣 0.5。 那刚刚我说如果这边是 100.5， 如果是它的组界是 100.5， 我这边随便讲 100.5 到 104.5， 那你它的组边际就要怎么样？变成 100.5 再扣 0.05， 就变成是 100.45， 那你知道不？能知道吗？好啊，概念就是这样，所以组边际的概念它是在连接了啊，所以多一个小数啊，多一位小数。那另外它的组距啊，组距并不是哦，这个组距要注意啊 ，class width， 在 class width 并不是直接像我们想说，哎，你的组界是100到104，所以它的范围应该是多少？104减100嘛，啊，104减100多少？4啊，对不对？感觉上组距好像就是4，对不对？其实不是这样哦，哦，它的组距是组跟组之间的距离啊，所以是变成是这个组到这个组之间的距离啊，哦，所以是变成是要怎么去算它的组距呢？是用你的所谓的下一组了啊，假设我们今天是看，这一组，那它的下一组就是这一组啊，啊，100到104是这一组，下一组就是105到109，那所以它的组距怎么算？它的组距是下一组就是105啊到109这一组的下组界，那它的下组界是多少？105嘛，
减去这一组，那这一组我们刚刚说的就是100到104这一组，然后呢它的下组界减去它的下组界，下减下哦，啊，不是下解上，不是下组界减上组界哦，所以它的下组界，这一组的下组界减去前一组的下组界，或者说这一组啊，这一组反正这个名词看你怎么弄了，所以这边是105减去100，啊对，所以它的组距是5啊，它的组距是5 ，All right， 你有修吗？有啊，啊有，怎么睡到现在？没人叫你是吧？好，好啦，所以大概这个所谓的群组的分配的概念，大概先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啊、哦，清楚了哈，这跟我们的直观直觉的想法有点不太一样哈、哦，所以这边有两个 key point， 就包括除了组界之外，它还有一个组编辑，然后它的组距怎么算啊、哦，就跟我们的直观的想法可能有点不太一样，好吧？所以这边要稍微注意，这有问题这里。也不难啊，但是就是稍微要注意一下它这个概念啊，组距怎么去算出来的。当然你用下组界减去上下组界，这105减去100 OK， 或者是你用上组界减去上组界也可以啊，就变109减105啊，也是5，就这样子而已。然后呢它就变成是一个范围，在这范围里面你把你的数据去做化计，然后就可以得到它的绝对频率啊，这个我们刚说过，所以它接下来的算法都是一模一样啊，都是一模一样。好，那这边有些建议了哈，大概我们说过，我们这个群组的频率不要太细哈，太细的话，其实就你就看得很有点模糊，也不是说模糊了，就是太多了哈，太多了。那太少也不好啊，太少的话，你可能也没办法呈现它的那个趋势的变化啊，所以大概建议一般是5到20组了哈。5到20组，那你大概 roughly 看你要选几组都可以。然后你的组距哈，他这边有个建议，组距最好是奇数了哈。那当然，为什么要奇数的原因，是因为他说你去算奇数的时候呢，会牵涉到我们接下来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数据要去算，就是他的叫做 midpoint 哈 ，class midpoint。那这个 midpoint 呢，他把它翻成叫做主中点哈，不是主中，是主的中间的那个点哈 ，class midpoint。当你的组距如果是奇数的话，你的这个 class midpoint， 那 class midpoint 怎么算呢？ class midpoint 就是很单纯的，就是它中间那一点。所以这时候你可以利用什么？利用把上组，利用编辑组编辑或组界都可以了哈，就是把上同样这一组的什么，同样这一组的组编辑跟组界哈，它的上下的组编辑相加除以2，这个得到就是它的所谓的 class midpoint 啊，就是它的组中点，或者你可以用组界去算也是一样。那今天如果你的组距是奇数的话，这样的话你的这个得到的组中啊，它的这个 class midpoint 的那个精度呢，就会跟你原来的数据是一样，就不会再小，不会再多一位啦啊，所以它会得到同样的这个位数啊，得到同样的位数。所以我们来看刚才的那个例子，刚才这个例子它的精度是到个位数，对不对？啊，是不是到个位数？那所以我今天它的这个组距是多少？刚说过组距是105减100，或者是109减104，对不对？那这个就是它的这个组距嘛，哈。那这个组距好，那对第一个组界来说，它的组中点在哪边？按照我们刚才的那个，刚才这个算法，就是把上下同一组的上下组编辑或组界相加除以2啊，会得到同样的结果，都是组中点。好，所以你可以把这。你可以把这两个相加，100加104相加除以2，所以它组中点在哪边？102，对不对？那102相除，这两个都是偶数嘛，相加除以2，所以它还是没有个啊，它最多就到个位数，没有到小数点下一位嘛，对不对？好，所以它组中点就102，那这102就跟我们原先的精度啊到个位数是一样，或者你用组编辑相加除以2，组编辑相加这两个相加除以2，是不是102？也是102嘛，对不对？好，所以可以，你要用两个，这两个哪一个去算组中点都 OK 啊。好，所以组中点的算法是这样。那这个当然，如果要跟它是数据同样位数的话，你最好把它的组距算出来是奇数啊，是奇数会比较好啊。那当然，你的组别，你在做这个群组分配的时候，还是要彼此是什么
是 mutual exclusive， 要相互斥的哈，互斥的。互斥的话，这样的话才会避免什么？你的资料会同时落入不同的组，同一笔资料落在两个不同的组，那就很奇怪，对不对？啊，所以本身必须要互斥。所以像这两个分类啊，年纪的分类，年龄的分类啊，左边这个分类跟右边这个分类，哪一个比较好？你们觉得哪一个比较好？张玉有没有来？啊，还是他没有修了？啊？他们要修了是吧？哦。融化。嗯。左边比较好，原因。左边比较整齐，右边比较不整齐，这样。是哦。哦，你说它这样子比较整齐，然后零零零零零零，然后这边又零一二三零一二三，这样是吧？是是是 ，OK， 这也是一个想法哈。那不过我们现在如果看到这个概念，要互斥的概念。如果我们看到这个互斥的概念，这边会不会有同样的问题？这样，今天你如果是二十岁的话，他是有可能分到这一类这一群，也有可能分到这一群，那可能就不太好了。哦，所以如果以互斥的概念来看的话，应该是这个群比较好，对不对？那但是如果以整齐划一，也许是这一群比较好啊、哦、啊！但是其实。那个只是美观啦、啊、美观不代表正确嘛，对不对？所以要选择正确还是选择美观？考试当然要选择正确 啊平常你们要选择美观，还是不太好哈、啊。这个反正数字的东西就是这样，你就是很严谨啊，反正对就对，错就错了哈、啊。所以这样的分类啊，是造成会有可能会产生不会互斥的情形，所以会造成一些。资料呈现的误差啊，所以这个其实不是一个好的方法啊，反而是右边这个是比较好，虽然它看起来不是那么整齐，但至少它维持每一个组距是多少？每个组距是多少？啊？十来十亿？哦哦，组距哇塞，十十一十一十，刚刚说过组距要怎么算？这个减这个嘛，所以是十一嘞，哦，它的组距是十一啊，组距不是代表这一组里面的宽度而已哦，哈、哦，当然它的英文是 class width， 感觉上好像就是代表那一组的宽度，但它其实是代表组跟组之间的距离哈、哦，所以是这个减这个哈、哦，所以是十一哈，不要搞错。好，那另外组别必须是连续的哈、哦，就是说像我们刚才的这个分，从十到二十，二十到二十一，它是一个 continuous 的哈、哦，它是要连续的。不能说哦，十到二十，那因为二十一到三十一这个群组可能没有人，我就把它消掉，我直接跳到三十二到四十二，不能够这样子啊、哦，它必须是连续的哈、哦，因为你的数据基本上我们的讨论的数据都是连续的数据哈、哦，所以你必须当你把它分组之后呢，你必须从它最小的到最大的必须是一个分组是连续的 ，OK， 所以组别必须是连续的，如果这个组没有任何数字，这个组还是要存在啊。哦、不能够因为这个组没有数据，你就说算了，就不要它、哦、不能这样哈，这个是要注意的哈。那第一组或最后一组，如果发现第一组或最后一组没有数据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是可以的哈，因为你两端没有数据，你就不要画它，那个是可以不会影响。但是如果是中间的某一组没有数据，你把它拿掉的话，就会造成什么？会造成一些误会哈。但是反正重点是说，你最好是还是把它全部放起来，你当初选择。所以当初你为什么如果选择说第一组，你发现最后第一组跟最后一组没有数据，代表你当初在选择你的分组的那个方式的时候，可能就产生问题了哈。你应该选择你的这一个数据里面的最小或最大，
最小或最大数字能够落在你的那个群组里面啊，能够落在你的第一个最小的落在第一个群组，最大的落在最后一个群组啊。那如果没这样做，当然就代表你一开始可能有一些问题了啊。但是这个反正这重点是组别要连续啊，不能够中间有空啊，不能空一个组别。那完整啊，完整意思就是说你必须要把这些资料能够涵盖，全部都涵盖进来啊，不能够说漏掉一个啊。那有时候你就说你的数据会有所谓的这个叫 outlier， 有没有听过这名词？数据有一个叫 outlier， 你们之前有没有做过实验？有没有黄化有没有做实验？黄化有没有实验？刘丽有没有实验？你有没有去画你的实验的数据？有没有画出来一个数据是偏离很远的？有吗？啊、哦，那如果那个偏离的很远，那个通常我们有一个名词叫什么？OK， 也可能是因为实验误差所造成的那个偏差嘛，对不对？那如果偏很多的情况之下，我们有个名词叫做 outlier 就是离群值啊，就刚你说的不合群的概念啊。那不合群的意思就是 outlier 啊。那 outlier 如果很大的话，你还是要把它放进来，怎么办？那你那这个时候当然就会考验到你的这个用这种方式去呈现它适不适合了啊，用这种所谓的频率分配表啊，用它适不适合？那这个以后我们还会再讨论哈、啊，怎么先去 identify 一个 outlier， 因为 outlier 也不是说你说它很远就很远了 啊，你要有一套方法去判断它是不是一个所谓的离群值哈、啊。那以后我们会再谈。那如果碰到有 outlier， 我们通常习惯是把它，当你在画这个频率分配表的时候，会把这个 outlier 先把它拿掉。避免怎么样？避免这个 outlier 影响你的这个整个频率的分配的情形啊。好，但 anyway 这个组别要能够完整，包含每一个数据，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那组别当然它的组距要一样了啊，因为你组距如果不一样，就会扭曲它的数据分配啊，类似这样。那但是组距当然是我们刚刚说过，它是类似上组界减去它上组界，下组界减下组界，类似这种概念。那但是有时候我们数据可以会有一个所谓的叫 open end 开放啊，开放的意思就是说它可能是像这边啊，我们看这年龄它的分布，如果它要讨论前面到这边，然后到最后呢，它是超过54岁以上啊，它这边后面它不想再给它一个分类的话，它可以把它写成它就是54啊，54和以上。所以像我们刚才说，如果有一个 outlier， 今天有一个人瑞，他活到130岁。那你这个分布只分布到80几岁，那要跳到130几岁怎么办？所以你可以用一个 open end 开放组来方式来呈现它，就是54和以上，这个也可以把它当成是一组啊。这也可以就是说有时候很多特殊情形之下，你可以是把你的这个群组变成是有这个所谓的 open end 开放组的概念啊，或者是说像这个是你可以一的在最后一组或是前第一组啊。那这个分这个例子就是在第一组啊，110以下啊，那边给它分成一个 open end 的一个概念去做它。好，这个叫开放组的概念。所以呢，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建构群组分配的概念哈、啊，它有一定的步骤了哈、啊。这个步骤当然跟刚才类别的概念是有点类似，只不过它开始会比较复杂一点哈、啊。它先必须要先找出这个数据里面的最大跟最小啊，最大跟最小值。那最大最小值知道之后呢，你再求出这个数据里面它的全距。什么叫全距呢？就是它的最大跟最小距离，就这么简单啊。最大值跟最小值的距离叫全距。那之后呢，你再去挑选说你希望大概几组。那我们刚刚说过，不外乎就是5到20啊。但是这个组数最好能够让你的那个能够让你的那个什么组距啊，我们说过组距最好能够是奇数，对不对啊？那它组距我们可以事先决定了 啊，组距怎么事先决定？就是把你的全距啊，把你的这个全距再除以你的选择的组数，除完之后，当然它可能会有小数啊，但这时候你要把它怎么样？要无条件进入 啊，无条件进入，无条件进入就是什么？无条件进位了啊，无条件进位。那无条件进位意思大家知道吧？你如果除出来是 2.3， 那无条件进位就多少？就3嘛、哦、它不会是4舍5入啊，4舍5入 2.3 就变2啊，那无条件进位 2.3 就变3嘛、哦、所以你把全距除以它的组数，然后再无条件进入、啊、无条件进位，你就可以求出它的组距、啊、就可以求出它的距离。
也不是距离啊，就是它的组跟组之间的距离，对。然后接下来你要挑选你的起点，那这个起点通常就是你的最小值啦，哈，通常是数据最小值，或者是方便，或是小于最小值的一个方便的数字，这个都可以啦，哈。然后呢，这时候你有了起点之后呢，你就开始可以把它一个一个往上去加上去，就可以加上它的组距，就得到什么？得到它的一个下组界啊，得到它下组界，然后下组界有去算它的上组界，然后去求它的组边际。那把这个分类分好，这个步骤一其实就花很多时间。分好之后，接下来就是要就跟刚才一样，你要去画记它的数据，然后算它的绝对频率跟它的累加频率，就这么简单。好，接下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啊，我们接下来用这个例子，用这个例子来解释一下我们怎么样。因为这个例子，当然你可以接下来看课本这边的说法，它其实对说了，你们课本是学长留下来的吗？对啊，啊，练几年啊，我就跟你们说，工具书最好自己买啊，不要连这点钱都舍不得花啊，那人家书商要赚什么？你要考虑人家书商跟这么辛辛苦苦帮你们编译的这些东西，你们都不买啊？所以都没有买啊，都是用学长写的。那我觉得我还是强烈建议的啊，虽然我不会像之前听说有通识中心老师是没有买课本就没办法过啊，听说嘛啊，你们也都应该都有听说了啊啊。不过 anyway 那个是比较极端了，但是我是觉得这种工具书的东西，你们应该还是要买一下了啊，良心的建议啊。那接下来你们看一下课本，或者说看一下 PowerPoint， 它其实就是它这个过程，它的手动的过程哈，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过程。我们待会再用 Excel 来做一遍啊。那以后我们当然我说过，就是用 Excel 来帮我们做这些事情。好，休息一下。